一分钟带你了解精彩剧情。日军侦察机如约而至，发现了兵工厂，开始疯狂扫射。特务连的队员以步枪击落敌机，谭震立刻把消息报告上级。得知飞机被八路军击落，横伟阔立即遣兵封锁八路军主力部队，提前启动强攻虎头山，并亲自坐镇指挥。横伟阔召集全部兵工厂工人，以性命要挟工人们招出武器埋藏地点。特务连还有两名幸存的队友陆达和严学武。日军为了展示俘虏战果，强行拉孔元拍照并登报昭告。孔方得知了弟弟被俘的消息，打算亲赴前线去查看情况，向海音也跟着去了。啊，张长，啊，我不是怕死，我是想逃出去看看家里人。这还在流血吗？哎，你们应该给他止血啊。活着，你们应该抢救他。谭厂长，战时的药品如此珍贵，我不会把它用在给我制造麻烦的人身上。亚瑞，只说一句话，你们是安全的，但有谁给我找麻烦，我就要解除这个麻烦，他就是利夫。猝死。看这张报纸，这是日本人在上海发行的一张报纸，意在扬威。你们不要看孔元，要看他身后的两个日本兵。这只有两个日本兵啊？看他们的腰。这是什么？防毒面具。孔老师，你是怎么知道他们要进山制造化学武器啊？算的。算的？如何计算？制造神经性毒气需要封闭的空间，而虎头山的环境呢，是非常非常适合的。那他们为什么不在日本研究呢？因为在日本找不到人体标本做实验，制造神经性武器比其他毒气更需要实地实时的观察效果。那我们在山上的同志不都成了他们的试验品吗？如果我没算错的话，最近会有一个日籍德裔的化学专家入境，因为横尾阔还没有掌握制造神经性毒气的技术，还得需要这个人的帮助。孔老师的意思是，只要我们掌握了这位专家的行踪，我们就有可能解救山里的人。你有多大把握？100%。100%。二位，这世道上哪有100%的事儿？非常感谢你啊，请回吧。杨团长，你们要不要再考虑考虑？不用了，这就是最终决定。杨团长，孔老师，这儿是军队，我们是有纪律的。好吧，杨团长，不管你们做出什么样的决定，我要送你们一些材料。是什么东西？这是这几年孔方对日本的研究，有收集到的军事材料的分析，还有日本人性格的分析，以及日本军团的地域分析。你们看看吧。
我们怎么相信这资料的准确性？你们讲不讲道理啊？好了，何爷，我来证明。你们看一下，这是我近几年收集到的日本钱币，7年的、6年的、3年的、2年的、1年的，你们看一看有什么区别？这不是明摆着吗？越来越小了呀。没错，越来越小，这说明他们的国力也越来越薄弱了。你们再看这些，这是出自同一家的日本杂志。这几年来，他们的纸张变得是越来越薄，说明他们不仅是钢铁，就连纸张也是越来越紧张了。战争不光是部队和部队之间的比拼，也是各个领域的比拼。我的研究呢，就是从生活的材料和细节入手，最后反映到战争的分析上来。二位老师，非常感谢你们对八路军的支持，啊，这些材料我们都留下了，你们就请回吧，啊，谢谢。九三，水果砍六。敵対する八路軍は非常に狡猾だ。十分に気をつけねばならん。もし八路攻撃になったら、すぐ防毒マスクをかぶること。分かったか。はい。はい、左向け左。出発。我觉得他们会来追我们，会吗？原来他就是中央派来增援我们虎头山的同志。你怎么看？这个孔老师不容忽视。孔老师，你的资料我看了。这样啊。有要求你尽管提，我全力的满足你。好，团长，那我就说了。一，把山里兵工厂人员的情况还有资料，都给我。没问题。二，尽快调查出来这个化学专家他叫什么名字，以及入境的时间。可以。三，同时也要调查出来这个日本人给这个化学专家派的翻译是谁，是男是女，叫什么名字，以及家庭住址，越详细越好。这个。我们尽量的满足你，杨团长。如果想救出山里的同志，不能说是尽量，必须要查出来。孔方的计划是，如果翻译是男的，孔方就扮作这个男的进山；如果是女的，我进山，同时想办法带孔方进山。没错，这是我们进山唯一的机会。那这样，这位，动员一切力量，满足二位老师的要求。没问题。还有，杨团长。我想回慈水一趟，去找一个人，这个人也要跟我一起进山。孔老师啊，慈水那个地方虽说日军刚刚撤走，但伪军还站着呢，那儿进出太危险了。我这儿有的是人，你不用亲自去。杨团长，你没明白我的意思，这个人对我非常非常的重要，而且我了解横尾阔的带兵风格，对于老百姓而言，危险系数其实并不大。那这样，我派个地下交通员。让他替你去，不用了，杨团长，我想顺便去看一看我的父亲。应该，应该，应该，应该。那这么办吧，
我派辆车把你们送到这儿，然后呢到了集站区再换成别的交通工具，让他们护送你们进去啊。好。哦，另外还有一件事儿，我们只有银元，能不能帮我换一些当地的纸钞？好，我叫人去办。谢谢。那我们去安排一下啊。好。话不能说得太满，世界上没有100%的事情，其实我们的成功率还不到50%，我们要靠客观数据，以数据服人。你别忘了，你也是个疯子，一天到晚拿数据来引领生活。我同意，物以类聚。老师，你稍微等一下，我去拿壶水。好。哎，你看，他们什么钱都给了我一些，这些太行银行的新钱还连着号呢。哦，我们要去找什么人啊？龚大河，我们家长工的孩子，从小和孔元玩的都很好，后来孔元当兵了，我读书了，就再也没有联系。为什么要找他呢？到那儿你就知道了，把钱收起来。王参谋，王参谋，来。龚老师，哎，接下来的路由这两位送你们。啊，王参谋二，这位是孔老师。哎，那位是孔老师的未婚妻向老师。你们负责送两位老师到慈水，再送回来。放心，孔老师好，向老师好。孔芳，来拿一下箱子。路上注意安全。他们俩一看就是当兵的，破绽太多了。我怎么没有发现？头发的长短一样，发型也一样，一定是经常在一起执行任务。头发的长短一样，发型一样，就是当兵的。你这逻辑行不通，除了你，别人不会这么想的。一般来说，脚夫不可能那么利索，也不可能这么精神。行了，别说了，你这是预设前提。二位，你们带枪没有？保命的家伙，能不带吗？能不带，就不带。龚老师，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我们就是进趟城，回趟家，探个亲，其实没有必要带枪。就是带枪太容易暴露了，还是不带为好。不带枪我心里没底儿，俺也是不带枪腰杆都直不起来。孔老师，孟达木二是老交通员了，经验丰富，这条线一直是他们在走，从没有出过错，而且我们允许交通员带枪，万一有个闪失还能拼掉几个鬼子。反正不带枪俺就跟丢了魂似的。那我们出发吧，王参谋。好，路上多保重。
哥，咋样？待会儿再说吧。啊，孔老师、向老师，城里没鬼子，全是二鬼子。咱们运气好，没鬼子。这鬼子眼毒、查的严，这些二鬼子就是混日子的。二位兄弟，你们一定要记住了，我们就是进趟城，回家探个亲，所以呢，二鬼子和鬼子都是一样的。就是，不管他们是谁，只要咱们记得咱们的任务就行了。咱们走吧。好，走吧。站住！长官。干什么的呀？长官，中央大学的老师。从哪儿来啊？重庆。去哪儿啊？进城，回家省亲。什么？相亲？长官，你乐什么呀？不是相亲，就是回咱家看看老陈。我问他们呢。我问你了吗？问你，我问你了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问你了？怎么？哎，继续继续，你笑，别伤了你的脚，我替你揍他。你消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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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消气。什么玩意儿？就你说话的份儿，就你说话的份儿吗？别打了，哥。你说话能憋死你啊？哥，就你说话的份儿吗？哥，长长官，对不起对不起，您请继续问，回去我继续揍他，替您出气，替你消气。你们太不懂规矩了。我不付钱给你们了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长官，我们俩就是回家探亲。哪边的呀？孔进粮行，掌柜的孔良峰是家父。孔家的？是。我吃过你们家的米，不掺假。你们家做生意还是有点良心的。走吧。谢谢长官，快拿东西！快点，快点！谢谢长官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哎，你觉得那俩脚步是不是有点不太对劲？没觉得不对劲儿啊。就觉得他们傻大胆儿，大胆就是不对劲呐！你想啊，他们不怕咱们，要是见着皇军，他敢乐吗？肯定不敢。他们要敢乐，那脑袋就得搬家。呵，看不起咱们，我得找那小偷打的。哎哎哎，打什么打呀？打能解决什么问题啊？猪脑子，去，赶紧给我盯着点。去啊！老爷，这一家是卖包子的，他们家卖的包子是最好吃的。小时候和孔元经常到他们家来吃包子。这条街呢，是我们经常玩的一个地方，啊，这是一家染坊，他们家的布是最好的，啊，你看看这儿，你猜一猜，这是一家什么店？嗯，豆腐店。每一天啊，他们家排那个队，是好长好长啊。自从离开家以后，我就再也没吃到过这么好吃的豆腐。现在说没就没，什么都不在了。咱们赶时间，先走吧。
孟老师，哎，我们先找地儿喂喂驴，一会儿去粮行跟你碰头，行不？好。何音。啊。哦，可别可别，都是自己同志，不用这么客气。俺们有经费，用不着，忙你们的吧。孟二哥，经费这两个字可不能在这儿说。啊，对对对对对，拿着钱去买屉包子吧。向老师，你给的是日军军用券，要不还是给我太行银行券吧，自己的钱看着舒服些。给。谢谢，那我们就走了。好，哎，二位兄弟，一定要多加小心。嗯，哎，好嘞，好，走。那咱们现在是先回家呢，还是去找巩大河呀？巩大河，你知道他家在哪儿吗？不知道。那怎么找啊？你打听青蛙就可以了。青蛙？对啊，在慈水，没有人不知道他。正因为这个，我才来找他的。你找他到底要干嘛？虎头山保卫战的时候，有两个日本士兵跳崖自杀，在他们跳崖前，把两挺机枪扔到了湖里。沉在湖底的这两挺机枪，对我们营救孔元和虎头山兵工厂的人至关重要。要想捞这两挺机枪，巩大河是我们最佳的人选。你是怎么知道那两挺机枪的？在日本报纸上看到的。我去问问，看是不是像说的这么准。哎，大娘，大娘，请问您知道青蛙家住哪儿吗？哟，有人掉河里了？啊，没有，那是捞东西。啊，哎，啥东西掉河里了？是是是，有一袋粮食掉河里了，想找青蛙帮忙捞一下。哦，粮食啊？哎呦，那可不能糟践了。你听我跟你说啊，你呀，从这儿往西走，走那漠河边上啊，你就看见了。河里啊有一个小船，青蛙就住那船上。谢谢您，大娘。好。怎么了？有人跟着咱们。确定吗？我不确定，是不会告诉你的。要甩掉他们吗？不用，因为我们现在还没有露馅儿，暂时还没有危险。我现在很担心孟大和孟二，因为他们对付日本人行，对付伪军，他们装的还不够。那怎么办啊？不知道。不知道？哎，你不是对所有的事情都胸有成竹吗？那是你的错觉。人在绝大部分的时候，还得听天由命。比如今天，比如现在。别装了，嘿嘿，哎呦，大河，你从哪儿造出来的？天上，弟妹吧。你好，我是夏海英。哎，准确的说，应该叫未婚妻。大河，哎，这回来是有事儿想求你了。你看，上刀山下火海，那不你一句话的事儿吗？这回恐怕比上刀山下火海还要危险。哎呦，这世上还有这么危险的事儿啊！孔元被抓了，关在虎头山。我这回回来呢，是看看有没有办法救他出来。不是说他们都全军覆没了吗？他还活着。哎呦，那真是龙王保佑了。大家都以为他死了，你爹天天哭的，死去活来的。
红发，那我们什么时候走啊？你先回家收拾一下东西，跟家里人打一下招呼。我呢，去看一下我爹，然后咱们在城门口会合。哎，哎，弟妹，你就空着手见公爹去。啊，我没来得及准备。嘿，等着。谢谢啊，咱们一会儿见。哎，怎么了？他们还跟着咱们呢。别管他，先回家啊。这真热闹。干什么呢？哦，没驴。孟大、孟二没有来啊。是这家里的人，青皮，带几个人把他给我赶出去，你听到了？哥，哎，柔柔，哎呀，哎，我看看啊，沉了不少啊，想哥没有？想死了。爹呢？里边。啊。爹，爹，爹，爹。我这回回来时间紧，我捡重要的跟你说。第一，你把这灵堂撤了，因为孔元他没有死。真的吗，哥？真的。第二，爹，他叫向海音。是我的未婚妻，伯父好，嫂子。第三，爹，我这回回来是为了救孔元，所以在家待的时间不会太长，只有一顿饭的功夫。怎么，就饭？哎哎，我去帮忙。时间这么紧，就别说糟心的事儿了。小荣在我身边，我看得见。孔元这一走，我担心的就只有你了。爹，
我跟你说过，孔元他没有死。我知道你是好心，你就别骗我了。全城的人都知道，孔元那个连全打光了。爹，我以前骗过你没有？从来不听我的话，骗我倒没有。我这一回啊，也没有骗你。孔元他的确是没有死，他只不过是被日本人给抓了，关在虎头山。我已经跟他所属的独立团接上了头，独立团的同志答应我，和我一起把孔元给救出来，还有兵工厂的同志。这是真的。许帆。克扣我的伙食，你说什么？你是俘虏，我没有一枪毙了你就不错了。我问你，你是不是克扣了我的伙食？我是克扣了，你拿我怎么样？瞎做。什么意思？也比你软骨头强。你不是要借势吗？你不是不想活吗？怎么，现在成班统了？班统。你一个老师，哪来这么大的本事啊？爹，我之前出国读书，学了不少本事，在日本被日本人抓过，也有跟日本人做斗争的经验。而且我不是一个人，我靠的是独立团，还有很多做地下工作的人，他们可以帮我。你相信，我们有能力能把孔元给救出来的。我真的还能见到孔元？真的，你肯定能见到他。这感情好，这感情好。儿子，我能帮上什么忙吗？要不这样，我带着家丁跟着你一块儿去。爹，你什么忙都不用帮，你好好的在家待着就行。那我等着。你长得真好看，我真想把你领街上转一圈。你说，伯父，他会打孔方吗？放心吧，嫂子，咱爹就是嘴上犟，心里头藏着个泥菩萨，他盼我哥回来，盼得紧着呢。孔方，爹还有两句话要对你说。第一，我把咱们家一部分财产换成了银元，埋在那后院大树下。兵荒马乱的，万一我见不着你们，别忘了把它挖出来。爹，你瞧你说的，你肯定能见着我们。下一句呢？你和孔元不一样，他是兵，什么时候都不能跑。跑了，就丢了气节了。你不一样，你是民，什么时候都可以跑。尤其是打不过人家的时候，跑不丢人，活命要紧。你从来没听过爹的话，可爹的这句话，你可千万千万给我记住了。
记住了。外边有人打枪，这枪声跟你俩回来有没关系？有。组织人马送他们出城。哎，爹，不用。爹，我们现在应该干什么干什么。这城里危险，你们得赶紧出去。现在还不知道什么情况，走才是最危险的。嫂子，你劝劝我哥，听你哥的。青碧，告诉大家把枪都藏起来。天空方的。哎。掌柜，打搅啊！不敢。请问长官，今天登门有何贵干呢？孔掌柜，我今天不找您，把大少爷请出来吧。来了。长官，你好。
是他们吗？司令，就是他们俩，就是他们两个人骑着两头驴，带着两八路进城了。孔掌柜，这私通八路，这可是死罪。长官，这话可不行乱说。我们慈水孔家是做生意的。哎，你是做生意的，可你儿子不是。你那小儿子刚跟日本人干一仗吧，鸡蛋碰石头，碰个稀巴烂，这我们都知道啊。现在你这大儿子也跟八路扯上关系了。还有这标志的小人儿，这也跟八路扯上关系，可是有点可惜啊。哎，看看吧，啊，看看吧，验明正身。这两个八路是不是你雇的小夫？长官，嗯，谁跟你说他们两个人是八路？他们就是八路。怎么证明他们是八路？怎么证明他们是八路？司令，他们看不起咱们呢。你看，司令，日本人也看不起你们，难道他们也是八路？哎，小你怎？这话不好听，但是在理。这看不起咱的也不见得就是八路。还什么说的？司令，他们这枪法也特别准呐！啊，司令，问您一下，您的枪法准不准？我准呐，我当然准了，我。这准你也不见得就是八路啊，我枪法就很准呐。还有什么？司令，他们连死都不怕的。哎，哼哼。不怕死，老弟呀，你别再跟我说那日本人也不怕死啊，可他们是中国人，这中国人不怕死就是八路，这你得承认吧。司令，我只能说他们有可能是八路，但是也有可能是土匪，土匪他也不怕死。这不可能，这土匪我都认识，他们每次来城里之前我都知道。他不可能，绝不是土匪，就是八路。对，就是八路。那好，至于他们是谁，我就无话可说了。哎，这还像个知情达理的人，勇于认罪。带头，哎，弟兄们，拿下。啊，等等，长官，为什么要抓我们？因为你们私通八路。我们雇的是脚夫，雇脚夫有罪吗？雇脚夫没罪啊，可他们不是脚夫，他们是八路。可我们雇他们的时候也不知道他们是八路。不知道？不知道。那怎么才能证明你不知道？那怎么才能证明你跟他们不是一伙的呀？我能证明。哎，啊，这正向的人要证明，那你说怎么才能说明你跟他不是一伙的呀？如果我跟他们是一伙的，我还要付给他们钱吗？那不用啊。事实上，我付给他们钱了。付的什么钱啊？太行银行的纸币。看看。是。这什么钱都有，你怎么说都行，这不蒙我吗你？长官，我付的是连号的纸币，您可以查一下，第一张的最后两个数是49，一直连下去，您看看对不对？长官，我们是中央大学的教授，回家来探亲，雇了两个脚夫，付给他们钱，至于他们是谁，我们真的不知道。我们也没有能力查得清楚，希望司令千万不要误会。孔老师，这位长官头脑敏捷，不是糊涂人，一定不会冤枉咱们的。是。长官。嗯。
我看，咱们就别站这儿说了，进院儿，我泡壶茶，咱们边喝边说。行，好，走，进啊。刚才这个俊俏的小人夸我什么？我说，长官您头脑敏捷，不是糊涂人。嘿嘿，还真让你说对了，我的确是这个头脑敏捷。哎呀，孔掌柜呀，上回这日本人来征粮，什么也没征到，这次。您看是不是给我们弄点粮食啊？哎呀，今年粮已固清，但是我这儿还有点精磨的面粉和上等的小米儿。空中清皮，爹，哎，套上车，装精粉和细米，给长官送到守卫处。哎，走。嘿，空掌柜，你这私货还真不少。谢了，谢了啊！不客气，不客气。那这两个人我就不带走了。不过在我查清之前，他们俩可不能出城。好的，好，收队。哎，长官，我看您那两头驴挺壮实，不如卖给我，我留着给梁衡拉磨。好啊，司令啊，借一步说话。啊，司令，俗话说这老马识途啊，咱们留着这马，可以找到他们接头的据点啊。可这不是马，这是驴啊，这老驴也识途啊。对，孔掌柜，这驴啊，我还有用，等我用完了，我就卖给您。好吧，收队。哎，得嘞。恕不远送。放心吧。这，
好累啊了。细米啊，哟，细米这，细米不在家里，在城外的一个仓库里，还麻烦您给我们盖个通行戳，我们得出去取。哦，你们这是狡兔三窟啊！哎呦，阿斌，瞧您说的，你这几个窟窿不是也得孝敬你们不是？这还差不多，下次记得来的时候啊，给兄弟们带点好酒好肉啊！哎哎，没问题。哎呦，啊。
二舅呢？这是我小时候和孔元一起做的哨子，那个时候他非得要做一个跟我一边大的，我死活就不同意。最后在我的镇压下，他做了一个比我小的。孔老师，嗯，你还有这么霸道的时候呢？那个时候啊，非常迷恋暗号，所以就用这个哨子做了一套暗号。什么暗号？其实呢，很简单。打架的时候，就吹这个哨子，一左，二右，三前，四后，对方吹几声，你就知道该往哪儿跑了。哎，记住了吗？我记这个干嘛呀？进山会有用。这么简单的暗号有什么用啊？最简单的，往往是最有效的。将军阁下，今天我带人进了你的追捕敌人，原来以为只有一个枪手，谁知还有一人，我们措手不及，被他们打死一人。两个，两个，是不是当地的山民误闯此地？不是，此人绝非山民，他满是灰土。破衣烂衫，像鬼不像人。那你？但他不是鬼，因为他有颗手榴弹，我们包围了他，他拉了线，幸亏手榴弹没响。手榴弹没响，为什么没抓住人？他跑得太快了，似乎是练过功夫。后来他跑不动了，但那个狙击手接应了他。怎么接应的？又扔出一个马蜂窝，但最后我们发现是假的。惊弓之鸟，他们故技重施。我们一共死了几个人了？五个。几个？五个。给爹的。嗯。哎，快一点吧，来不及了啊！走吧。将军，都怪我们无能，请您惩罚我们吧。起得了作用？不能。那你为什么还要提这个建议？将军，我错了。孔子曰：“人之过也，各于其当。观过，斯之仁矣。”知道是什么意思吗？将军，我文化水平低，不懂。意思就是说，人犯了错误，看他对错误的态度，就知道这个人是什么样了。你让我惩罚你，就是想要逃脱责任。将军不敢，请将军训示，我应该怎么办？明天再去搜寻他们的时候，带上火焰喷射器和毒气筒。敌人狡诈，我们也不能心慈手软。
四大悲的观音菩萨，请你保佑我的两个儿子平平安安。坐下。哎，包呢？ 你走，小姐，干嘛呀？哎，那个孔芳他们呢？出城再说吧。啊，你带两名证了吗？那谁敢不带？上车呀！哎哎， 干什么的？孔记粮行给守备处送细米。守备处。你，咱们让我看看。 大哥，你脚伤还没好呢。没有啊，我脚啊，让王八咬了筋了。你好，哎，站着。哎，老总，那您看我们这个。 快，干啥呀？让他们出来。嫂子，没事吧？哥，你没事吧？啊？哎呀，青皮，你也太不够意思了！你提前告诉我一声啊，这刚才差点出事儿啊。是我不让说的，怕你露馅儿。你小看人，我能露馅儿吗？我也是见过大风大浪的人。我想起来了。 先头啊，我看见一队伪军啊，牵着两头驴出城去了。你说是不是查我们呢？牵着两头驴啊？那咱们赶小路超过他们呀？不行，我们还得走大路，因为我们来的时候走的就是小路，现在他们跟着驴走，走的也是小路，所以容易撞在一起。我们现在走大路，如果速度够快的话，我想。 应该在交叉路口的时候，赶到他们的前面。这个是我们来时的路，这个交叉点就是大路。我们争取能在这个地方赶到他们的前面是最好的。走吧。 排长，这跟着驴。
要是发现了八路军大据点，那咱岂不是被消灭了？知道个屁呀、啊！那八路军地下交通站的据点，那都是秘密的，里边根本就没有多少八路。只要咱们找到据点，随便抄点东西，抓几个人回去，那就是大功一件，懂吗？走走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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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行行。都说草马不服，你也是啊。驴这个字有哪两个字组成？马货。对啊，这中国文字啊是很讲究的，马到了户就是驴，说明这个驴比马的啥。说，凤凰坡是去不了了，这没东西吃，很快就给饿死。要不咱们找部队去吧？仗打成那样，有脸找部队吗？啊！再说要逃，早就逃了，何苦等到今天呀？我不是想让他们报个信儿吗？行了，团里早就知道了，像咱哥俩这样，根本就逃不出鬼子的手心儿。那咱俩下一步咋办啊？让我好好想想，下午咋办？我看看。江平，停！玉玉玉，应该就是这儿了。按照我们的速度，应该赶到了他们的前面。他们从这个小路过来。哥，那咱们继续往前跑呀，甩掉他们不就得了？还不行。我现在还不知道大路和小路的比例关系，还不确定最后我们能跑到驴的前面。金皮，咱们能改小道吗？不行，咱家车太宽了，跑不了小路。看来唯一的办法，我们只有干掉他。孔方，这可不行啊，咱们还是赶速度吧，以时间超空间。我没说要干掉伪军。我说的是干掉那两头驴。有枪吗？兄弟，带枪了吗？带了，车底下三支枪呢。哎呦，我嫂子好眼神啊！我藏这么严实都看见了。平平，枪法准吗？说打左眼，绝对不打右眼。给，听他扯吧，从来没见他打准过。小姐，你没见过我打枪，我没问题。行，蓉蓉，和海音在这儿等着，等我们解决完这两头驴之后呢，就过来找你们。哎哎，我不是怕死啊，我主要怕耽误事儿。我从小连弹弓子都没用过，这玩意儿它不会使啊。我也不会使，不会使就对了。啊，青皮会用就行啊。少爷。我是会打枪，但是我一个人顶不了那么多伪军呢。我问你，驴你能打到吗？能，这就够了，啊！不用担心，我研究过伪军的战斗力，有些伪军能攻，有些伪军能守。我们太行地区的伪军啊，装备不错，但是战斗力比较差，属于副手，一打就跑。那万一呢？万一碰到几个不要命的怎么办？没有信仰和方向的士兵不会真正不要命的，放心吧，走。哎，没问题，咱俩的，你朝南，我朝北，随便打，把子弹打光位置，啊，就是别往天上打，容易伤到自己啊。等会儿，哎哎，来了，青斌，你掌握时间，
你开枪，我们就开枪，啊！江斌，打驴，打驴，没问题。打驴，青皮，打驴呀、啊！不管驴了，赶紧开枪，打好！哎，哎呦我的腰！哎，什么情况？什么情况？哎，快快给我扶下！快呀！哎呦哎呦哎呦！慢慢慢慢点，慢点！说他打左眼就伤不到右眼吗？哎呀，他这个人平时就是爱吹牛，